TikTok。二零二四碧潭水舞季，又有碧潭古风今天造型节目。让我们将最前方的摄影镜头，让媒体捕捉精彩的画面。接下来是先来帮我看右手边现场的媒体朋友，也一样来捕捉精彩的镜头。手再帮我 hold 一下下，来看我们左边有好多朋友想要捕捉这精彩的时刻，充满我们这个非常有气魄的视线。再来看，要站前方有特别需要补拍的，可以帮我举个手。好，谢谢我们两位长官，工作人员请上前来帮长官收取我们的仪式道具，谢谢。开幕大秀，人水共舞。
Thank you.
掌声鼓励。水舞磅礴，鼓声喧天，非常感谢悠人神鼓为我们所送上的人水共舞，再次掌声鼓励。意犹未尽的朋友，我们稍待七点半的时候还会有一场水舞，而我们在未来的假日还有呢我们的端午假期的时候，都会有悠人神鼓的青年学子团体青年悠人来到我们碧潭为大家所送上演出。